大家好，我是美丽啊。看我们现在的小短腿又出发了，然后住了2天酒店，休息差不多了。还有我们老大，老大辛苦了。我是年纪大，年纪大，我们现在不知道去哪里呢，但是我们还是要出发了。然后毕竟酒店也太贵了，我们还是在外面露营吧。美丽姐真的是走到哪里啊都不忘了吃。这牙签大不大？不够大，我觉得可以搞一个更大的。牙签那么大干嘛？哇，椰子水，海南风光，带你们看一下。看看，在冲浪。这个就是我们住的那个酒店日月湾，美不美？他们都在冲浪，我都好冷了，都没有下水。看那个水那里。不是太冷，但是脱了衣服下去肯定冷。只要开心，这点冷一点都不怕。看别人的摄影师都下水，还有无人机。这个教练在教他们冲浪，他们穿的这个潜水服啊，它是可以保暖的，就算碰到水，它也是有它的一定的保暖性。这里除了后海，就是这边潜水是最好的地方。这个是日月湾，好多潜水的网红打卡地。太冷了，我不去了。哇，这个车好可爱啊，好小好小。现在吃个冰淇淋，还不知道往哪里去了。现在我们开始要爬山了，爬过去，是不是啊，火哥？人生在于折腾，所以我喜欢有火哥这样子的搭档。他们2个没来。啊！我给你煮了一锅螃蟹汤。又抓了螃蟹了！抓呢，晚上我爆炒。我们现在要走到对面那里去。这个就是我们找的新的露营地啊！你看这个海边上。现在我们过去爬那个礁石，去看一下这边的风景适不适合露营。看看，我们现在在找露营地，找到这里，平的，能看见大海的，又能防晒，海水又冲不上来的，就这样。哇，日落，真的好美。来，面朝大海，春暖花开，看到没有？啊，挑一个。我不适合这种啊。哦。从今天开始是真正的徒步了，因为蔡哥的车我们要还他了，然后后面就是背着包走哪里就搭到哪里。哇，这里真的好美，但是呢，没有水，没有电，也没有买吃的。我本来说我们一起去买点菜，然后这里可以待几天的。现在我们团队是2个负责人，所以晚上搭帐篷还打了一场 PK， 谁听谁的话，好玩得很。